好意思，我收下。拜托你了。解决了，感到高兴吧？剑术的修炼是没有止境的。不好意思，我收下。想听听我的经历，那可能要花点时间哦。是想了解我，还是哈库因家呢？别担心，我都会如实以告的。已经打起精神来了。找我吗？我知道了。想要知道我的事吗？好啊。我和刚才话本里提及的狐狸是不是同一人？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我的事情吗？可能不是那么有趣的话题。哼，关于我的事吗？还挺难为情的。想了解哪些方面呢？交给我吧。走吧。那我呢？看来要拿出干劲了。有什么能派上用场的东西吗？走吧。天气不错，要是有免费的早餐就更好了。大家都没怎么受伤，太好了。
这份力量。这样一来，应该就可以了。准备出发吧。好嘞，交给我吧。我们走，我们走。搞定。发现好东西了，应该可以全带过去吧。拜托你了，吧。应该可以全带过去吧。走吧。有什么能派上用场的东西吗？我会唯一你先成的。察觉到了，这是我的实力。实际一战，邪灵竞赛。终是川崎华尔兹。惊人的逆转，只为变革而找到。我倒下吧。在这晴空之下。
这个机会。封场剑意，黑翼空舞，白羽星落，来吧，神风所至。